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爱来中文教程的蒙大叔。今天呢，咱们讲一下 EQ。EQ 呢是涉及到一个相对混音的一个概念了。EQ 叫 equalizer，然后在中文意思里它叫均衡。那在 EQ 里面的话，主要是作为一个调整各个频率的大小啊。比如说我们从低频到高频，人耳能听到的最大的范围是从20到20K 赫兹。那然后某一个乐器占用某一段这个频率。那我们这边的话有一个图谱啊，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图谱。好，我们这儿有一个图谱，我们可以通过查看这个图谱，大致了解一下啊，这个关于 EQ 里面这个乐器的分布情况。我们可以看到下面这个是一个标准的88键的钢琴。那么88键的钢琴啊，这个地方是中央 C 啊 ，Middle C。那我们需要知道钢琴呢，在里面在中央 C 这一区域里面的 A， 也就是拉啊，这个拉是440赫兹。那么再往上一个8度的拉是880赫兹，再往上再翻一倍，再往下一个拉呢是220赫兹。大致这里面是一些声学的知识，我就不细讲了。那你可以看到啊，钢琴之所以作为乐器之王，是因为它的这个音域非常广啊，其他的任何的乐器相对来讲就比它要偏一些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kick， 这是底鼓啊，底鼓的音域啊是在这个位置啊。我们可以往下照啊，这是50赫兹。那底鼓所发出的声音最低在50，那最高的话会在这个8K， 就是8000赫兹左右。那么其他的话，比如说这个 tuba， 这是低音管，其他的比如说贝斯，然后还有这个大提琴啊，这个中提琴、小提琴，小提琴的音域就相对来讲比较高了，它能够到16K 啊。然后这是男生啊，这是女生啊。这上面的话大致就是列出来这个频谱这个声音，它们所发出来的声音在频谱里面的位置啊，这边呢也是参照20到20K 赫兹这样一个区间啊。然后这张表的话，你可以作为参考，你可以截图下来啊。它就是说你要调 EQ 是怎么调的呢？比如说我这个小提琴啊，我想要小提琴这个声音亮一点，那我就可能要提这个小提琴的这个黄的部分。啊，我在这个相对来讲，比如说2K、4K、6K 这个地方，我在 EQ 往上提一点，哎，它可能就亮一点。那如果这个小提琴的这一轨，我去把这个80、100去往下拉，去往下降，那可能对于这个小提琴就没有太大的影响，因为它在那一个频率里面就没有什么声音啊，大致就是这个意思。多的话，我们就是在这个初级教程里面就不想讲太多，因为讲多了很枯燥。那我们在高级教程或者在混音课程里面，我们会详细讲这个东西。今天的话，我们就是认识一下，让你大致会用啊。那么我们这边的话，首先我拿了一个这个声音轨，声音轨的话，这个是一个人声，我们先听一下。Do you feel alone? Can you hear me now? Your mind is so far away, still on earth. And it's every time you 好，我们大致听了一下这个声音，这是一个女生的一个干音。那么如果我们要操作 EQ 的话，我们在这边效果组啊，效果组里面的话啊，有这个滤波与均衡，滤波与均衡我们就是可以去调这些啊，这是一个滤波器啊，这是均衡器，图示均衡器，这是线波率参数的等等。那大致呢，这个 EQ 我就是讲，就主要就分3段啊。Audition 里面这里面的并不是很强大，也不是很好用啊，我就给你讲。那个均衡器里面啊，我就是从其他的里面给你调过来，先调过来给你讲清楚，让你认识这个 EQ 都长什么模样。完了以后，我在这里简单操作一下，你就大致就明白了。首先的话，我在这个 EQ 里啊，EQ 里的话，我就是先拿出来一个 Q10啊，先拿出来一个 Q10。那这种的 Q10这种的，这个叫参数均衡器，长这个模样，就它给你一个这频谱表，你可以根据这个频谱表这样去拉啊。这种的下面也可以根据这样设置，然后在这儿啊，这是一种最常用的叫参数均衡器。那再有一种的话叫图示均衡器，叫这个图形均衡器。那这个就长这个模样。啊，这有10段、20段、30段的，你就在这个功放上就能见到，就是上下拉这个啊。当然在 Waves 里面也会有啊，Waves 里面
们找一个560。好，你看那560这种的啊，就跟刚才那个一样，就是拉的，只不过它段位少啊。通常的话，这个段的话也是就是成倍数。你看31、63、125，这就是加一倍、加一倍、加一倍、加一倍到这上面。有10段的，有20段的，有30段的，通常最多的是30段的啊，也有31段、33段的啊。然后的话，还有一种的话就是模拟的像式的，就这种的 EQ 啊。大致的话，我们能够见到的 EQ 就这3种模样啊。这3种的话，我会就是分别调一下，让你听一下它有什么区别啊。我们首先看第一个 Q10 的话，我把这个声音 Calling, calling out your name again. If you were honey, honey, out to fear I knew the blind can oh. 我把这个2000赫兹提到4个 dB 上去，然后你听一下提之前跟提之后的一个区别。这是之前的。 Open light shine through, and I say, why we can't stop all this cycle refer. 这样子就是提出来它会更亮一点。其实在 EQ 使用当中的话，更多时候我们是往下拉，而不是往上拉。往上拉就是最后提它的一个特性的时候才会往上拉啊。这也就是简单让你听一下它的区别，就是你加了这一块的话，就是在这一块的赫兹里面去给你提升。那同时的话，你提升之前跟提升之后，它总体输出是会有涨的。你可以在这儿再拉下来，比如你这儿加了4个 dB， 你这儿可能再降一点，相对来讲啊，就是还是那个初衷，不要让它爆啊，让它爆的话，它会以这个失真作为代价。那么我们再看这个，看这个的话，我们就是在2000啊提升4个 dB。Out your name again. If you were honey, honey, out to fear I knew the blind can open light shine through, and I say, why we can't stop all this cycle reverse. I know that all. 我相信你已经听到很明显的变化啊。我们把这个关了，在这个里面提2K 啊，2K 提升4个 dB。好。All the lies became the stone in your heart. I wonder how long you gonna survive. We didn't see endless meaning. You are the one for me. Finally I can see. Can you promise me you'll come back safe and help me? I'm counting on you to bring the peace. 好，这是3种不同的 EQ。那么在于对于初学者来讲的话，我建议你先使用这种。如果你使用这种能使用好，也可以获得比较好的效果。那如果你对于这些都参数比较了解的话，你就使用这种。那到最后你已经只用听的就能够去改善啊，或者是得到你想要的声音，你就用这种。因为我所学的大师的那些课里面，他们都用这种模拟的。我也不知道是模拟的这种真的声音好，还是他们就是以前使用模拟的，现在到数字时代还是喜欢使用模拟的。反正他们都是用的这种的模拟的。那同时的话，这种模拟的，据我认为的话，确实在处理上来讲，比这种要听起来要暖一些啊，听起来可能就是更加亲切一些。那因为这种呢，它就没有那么精确啊。那这种的话，就像手术刀一样，你比如说这儿2K，我把它消掉，我可以把 Q 值改得非常小。那这边的话 ，Q 值的话也要提一句提一句就是说有一些同学可能对于这个 EQ 想要有更深入的了解。那这边的话就是讲，那在调整 EQ 的话有3个参数，第一个参数呢叫频率
也就是说你调整的频率是哪儿啊？比如说这是2K 啊，这是500啊，这是1K，你要调哪个频率？然后呢，调整多少？是升还是降啊？这个是降的，升的话，我们可以看这个地方在跑啊，你降几个 dB 啊，升几个 dB， 这是一个参数。另外一个参数叫 Q 值，Q 值的公式我就不写了。那你大致就是知道，你就是比如往上升，你要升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类似一个中型曲线。那你如果把这个 Q 值改变 Q 值啊 ，Q 值的这个数值越大，它就越窄；Q 值的数值越小的话，它就越宽。啊，模拟的通常的话都会是比较宽的 Q 值，所以它处理出来的声音可能不太一样。那这种呢，在音频里面你不可能啊，就是只完全的去提升或者衰减一点，它都会有一些误差。那你 Q 值打得非常小，像这种的话，一般都是会踢出某一个声音，比如说鼠标 click 这种声音啊，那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。那 EQ 的话，我们就是讲到这儿啊，我们这边的话只能够讲你这个怎么用，那具体哪个声音要用哪个 EQ 啊去处理，那我们会后边去做一些实操啊，去混一首歌，去拿这首歌告诉你这个歌这个乐器怎么弄，那个乐器怎么弄啊。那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教程的话，可以登录到我们的网站注册查看所有的教程。同时也欢迎关注我们的微博微信，我们的微博微信会第一时间发送限免的课程。那么因为我们的课程在后期可能会收费，你通过微博微信看是不要钱的。好了，我是爱来中文教程的蒙大叔，再见。